来，家人们，水里有个洞啊，咱们下去钓它。冻在水里面。冻在这里。下雨了，试一下。它会钓鲱鱼吗？哟，哟，这个上面一个开弓了。鲶鹈钩咬住了，鲶鹈钩咬住了。它还不咬，还不松，我吸一口菜，被鲶鹈钩拖进去了。我马上要换钩子了。完了，钩子拉起跑了。不是钩子拉起跑了，引条钩拉起跑了。哦，蚯蚓没有了。哦，那不是的。来换钩子。会不会是草哦？慢点。你下东，哪有三元钩？人家都是三元的。这水大了，钓不走。这个是。哎呀，哦！完了！快两个手，快帮忙！快点，上货了！短钩的，快点来了！哟，好大！快点！带！哎，好大！这么美的会钓啊！这么美的，上货了！上货！